来，今日进度报报哦，DIO， 来看一下，这台白色是先锋354啊，我们清外车主等一下就要过来把它带走。这台是我们原清外车主的哦，然后卖给另外一个爱车主哦，那已经验车好了哦，过户好了。哦，过户需要的也可以找我们啊，我们都有在安排。再来里面这一台哦，这一台是原厂的，很漂亮吧？这台是原厂的，然后发不动了哦，也要整理一下，那我们就安排一下，酷酷的。好的，那我们把我们的大概进度一台一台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一台整台原厂哦，内外板全换哦，轮胎、刹车按重要的更换哦，看一下，照后镜哦也都不行，码表盖哦，握把这个基本都卡住了，动不了了哈，刹车也动不了，所以我们这边都要整个处理哦。你看青苔都长出来了。所以我们安排哦，原厂管发不动，那我们也接着安排。需要整理的，像这样子的，尽量可以找我们哦。这一台当然它发不动，卡住我，那我们就是安排把它处理好。那我们会先估价给我们的清外车主。说到就到了，我们清外车主过来了，要来载这台车的哈，已经开车过来了，要把这台爱车用载的载回去了。好的，那我们清外车主到了，就是这个清外车主，上一下镜头，然后等一下要把爱车载回去了哈。好的，那我们安排上车。哦，你看，可以升旗耶！哦，这偌多钱方便呢？对哦。这若是有旁甲无旁的，差要1万块。哦，买来就已经用好，还是用安尼？我买买这台货车的时阵，我就你知道我的旧的是顾一下4门的，后边无方便。好方便哦！好来，那我们把请二哥。然后跟我们清外车主把车子上车，安内的对吧？安内的对吧？下来一点点，卖卡掉。安内别塞，卡卡以后啊，上面一点，好，这样就好了，没事啊，推上去就好了。2个人一起稍微抬一下，这个放了1天多了，随便一发就发动了哈。那我们的清外车跟我们的清外车主要回去了哈。已经过户好了哈，安排已经过户了哈。好了，那我们就把它上车，安排上车。对呀，就这样子就好了，很方便的哦。然后楼梯收起来哦。那我们的清华爱车可以跟我们清华车主回去了哈。拜拜。紧接着这一台哦，我们要把它变成原厂哦，来看一下哦，先锋旗管，正日28，这个还不错的 ，RPM 避震，然后突出，这台车其实很漂亮哦，你看车塔还有烤漆红色的，那启动盖也是很 OK 的，那我们安排一下，这台车要用回原厂的。那我们就紧接着安排哦。这个车还是很漂亮的，看一下车台红色，配件都相当的哇塞哦。然后导线也改过了，看一下导线，排气管还是手工的。好的，那我们安排全车配线也更换过了哦。AF 25空滤哦。那我们就安排哈，搞一下，然后这边 case 哦，这台哦，就是我们看到紫色这一台哦，外表全部差不多的哈，
可动碟刹哦，嘿嘿，漂亮吧？那我们也紧接着安排，然后现在我们刚刚开始在安装哦。好的，那我们请二哥操作，继续。大概2、3下就清洁溜溜了，全部拆开了哈，看一下，然后顺便清洗一下，看一下传动部分全部在这里啊，很多都生锈，因为这个车蛮可惜的，放在外面了，所以全部都生锈了。啊，这个如果放在没有淋雨的地方差很多哦。然后看一下。case 这边，我们秦淮车主这台车哦，要把它用回原厂哦，所以这个也是一个模式哈。就是原本我们看一下，原本是全组哦，我们看的是50哦，然后现在要补回两边 case 都要补回原厂哦，因为秦淮车主在台北哦，要把那个声音用小一点，所以我们用回原厂。然后刚好趁现在刚好在准备哦，然后也给大家看一下。好的，这个整个全部拆光了，那我们就可以焊补，然后再组装回原厂的。然后有些东西全部可以引用哦，像一些点火系统什么都可以引用哦。来看一下，这个车还是很漂亮的哦。好的，那我们就进行安排哦，然后把焊补之后再把它用回来哦，然后再用另外一个模式一样哦。你组装好肯定都要调整哦，因为如果照原本的，像下压啦，像这个进气都已经加大了哈，所以我们要用另外的方式把它用好，要不然这个车一定会很没有力哦。但是没关系哦，本来就是要代步的。好的，那我们就安排继续哦。每日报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里面的进度哦。那有些车为什么仲哥还没安排呢？因为有些车在等东西哦，我们会一台一台哦，像这个只是拆下来了，然后去焊补哦，然后回来了一样哦，一台一台来。来，那二哥这边一样哦，全部组装的差不多哦。我们看一下，每个细节啊都是做的很到位哦，看一下。这台是要用半组哦，然后要吃机油，我们看到了吧？机油半组哦，然后半组的哦，那我们也一样安排哦，就是这一台哦，我们秦淮车主的爱车，相当的漂亮哦。好的，那我们就继续进行。来，我们请二哥量测一下，这台是半组的哦，我们需要把来，我们看一下，这台是半套的哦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这样比较清楚。10.5左右，快要11哈，那就差不多哈。好的，那我们就以这样子，因为这台哈会有秦淮车主的朋友要骑哦，所以我们把它设定一下哈。好的，这样子是比较刚刚好，不要太暴力哦。好的，那我们就安排